那我们现在呢，就正式来介绍一下这个 Google 的云端硬碟。先问一下，有没有人用过 Google 云端硬碟的？应该也蛮多人用过的，对不对？嗯。好，但是你都怎么用它？这才是重点啊！大部分大家都把云端硬碟都当做随身碟嘛，轻拆肯轻拆用嘛。刚起来呢，你就觉得它只是一个储存空间，然后呢就放上去，要的时候就下载下来，就这样而已吧。可是它能不能做其他事情？可以呢，它还能够做很多事情，所以共享，对，也可以共享啊，对啊，所以你能够做的事情其实还蛮多的。好，比如说你看它能够做哪些事情？第一个，刚刚同事讲的共享比较大的档案，因为如果你今天我们用一般邮件夹带附件的话，请问档案上限大概多少？你用那个邮件呢？25 MB。对对，大部分大概就是10到20 MB 左右了，跟每个单位不大一样。好，但是超过20 MB 或25 MB 以上的，你是不是就寄不出去了？没办法，基本上大部分的方法都是用所谓的云端硬碟，反正你就是过去，你只要连接给他就好了。所以呢，他只要根据那连接下载，对不对？好，那等一下我们还要介绍一下，这样子还有一个小缺点，为什么？你有没有发现，如果你常常用这个，一段时间之后，你也搞不清楚我跟别人共用哪些资料？有些资料共用完了，应该就怎么样？是不是就要删掉了？尤其比较有一些就是安全性上的问题的，对啊，你没有看过那个 Mission Impossible 吗？任务来的 Park。自动时间到自动销毁哇哦，然后这是内湖那个啊，意影的也是他们都用那种嘛，啊，通讯软体啊，倒数几秒看完自动销毁啊，一样的啦。其实我们共享也可以做这样子，就是说它可以有一个那个指定时间，再来就是什么，它支援全文检索，这个很重要。为什么？因为 Google 最厉害的就是什么，搜寻嘛。所以如果你的档案包括我们的档案名称还有什么档案的内容，这是最重要。我们刚刚用那个 Listry 那个的话，它是比较单纯，只有找档名跟资料夹，对不对？可是你放在云端碟上，你只可以直接搜寻，比如说你我们最常用应该是 Office 档案，对不对？好像 PDF 啦，甚至压缩档里面它也可以找得到哦。好，所以你只要在它的关键字上直接找，哎，就会找到，这是它厉害的地方。再来这个大部分大家都会有的情形，档案的修订版本，哎，你一定会有遇过一些状况，比如说他寄了一封 mail 给你，然后里面有个那个附件，对不对？啊，隔5分钟之后又来一封，说前面那一封不算，以这一封为主。过了10分钟，过来几封，刚刚前2封都不算哦，以这一封为主。有没有这种情形？有，对不对？但是他万一没有看到后面这个就拿了就走了，那不就完了吗？对不对？所以其实在我们的云端点上，它有一个叫修订版本的管理，也就是说你的分享的连结不变，但是呢我会更新档案内容，所以即使他看到的是上一封，他下载的时候，哦，如果你更新了，那他下载的时候他还是下载到什么新的版本，这样了解吗？而且你也可以随时，应该说标准的是30天啦，好，就30天内你可以随时再怎么样回到上一个版本或上几个版本，安内了解，好，这也是它的特色。再来就是它一个很重要的特色，它可以直接什么检视这些格式，也就是说你今天你是 Office 的档案，我不用下载下来，我在上面就可以直接先看。目前就是这种，诶，检视的那个什么。就是，我们讲的正确性啊，就正确性应该是95%以上，甚至99%。好，就是你光看的部分，你就不用下来，在上面就直接可以看。好，就大部分都还是正确的啊，当然有少部分会，就是格式上还是会有点不一样，好，还是会跑掉，但是大部分都 OK。包括了什么？影片，你看我刚刚有没有传到云端硬碟上？你有没有直接在上面就直接看了？要不要先下载下来？不用，就是说它会自动产生预览，所以你今天比如说刚影片，你可能我录了5分钟，搞不好你只要看1分钟就好了，干嘛浪费后面那4分钟的频宽，对不对？我就在上面看完就好了，
就很方便、哦、所以像 MP3 啊这些都可以。再来就是它有支援很多的所谓的线上应用程式，像我刚刚有特别提到的这个自动销毁那个、啊、有没有？因为自动销毁那个的话呢，如果你我们现场应该没有是学校有在学校的吗？这就在学校服务的吗？应该没有嘛，哦，都是在公家机关，那大概就没有。因为如果你是学校的那个账号，就是现在国中小很多都是学校的那个信箱是由 Google 代管，那一种的它有内涵，就是那个自动销毁的功能。啊，但是如果你没有，我们可以搭配就是所谓线上应用程式，有点类似各位在手机上，你是不是会装一些 APP？ 有没有？手机上你可能会装一些类似那种概念，好，就是有其他厂商开发的，你也可以拿来这边用这样子。那你这个手机可以看吗？当然可以看到，当然了，当然了。然后呢，再来就是其实下面这个就是什么？这个简报就是 Google 简报啊，因为如果你只是把云端硬碟拿来当做随身碟用，你只是存档案进去嘛，对不对？但是其实还蛮建议各位，因为 Office Google 的云端硬碟早期它叫 Google 文件，它希望怎么样，让你可以替代一部分就是我们的 Office， 就微软的 Office 啊。不然你现在你们都应该没有感觉到有花很多钱嘛，对不对？都是政府花钱的，包括作业系统，包括我们这些 Office 的软体， Office 软体要不要钱？要，他每年会收很多，因为那个授权真的很贵。那我们不管是公家机关或企业，现在是不是都要正版的嘛？那所以你就必须要付不少所谓的授权费用嘛。哦，所以像你如果说可以的话，其实有一些假设你还不是在所谓的最终阶段的，事实上也可以利用所谓的 Google 文件，在线上直接编辑。你看像我们这个简报有没有？也可以啊，而且它也可以在线上直接播放啊。哦，所以这个是你可以看一下，那它现在有这个荧光笔啊，是吧？它那里面还可以直接播放影片，这些都 OK。好，这是给各位看一下，所以这个是我们主要云端硬碟的特色啦，哦，云端硬碟特色。那另外呢，这里还有一个，顺便问一下大家，请问你打字的速度快还是慢？慢。慢。啊，你也按哪走？打字速度慢，以前我们的做法就是学一个输入法，对不对？请问都用什么？我用无虾米啊，有一个叫无虾米。早期我用那个仓颉嘛，早期的时候输入法比较少，然后有换成无虾米。然后现在大部分就比较懒得学输入法，所以呢 ，Google 文件也有推出一个语音的哦，用共伟买通，所以你要试看看吗？来，我做一个给你看，从这里。有没有新增 Google 文件？哎，你点进来哈。好，你找到应该是在工具这边。好，工具里面有没有一个叫语音输入？工具里面哈，在工具里面有一个叫语音输入，好，按一下。好，底下好不好？按下去，他会先问你要不要允许存取你的麦克风哈。好，你觉得？我用讲的会不会比较快一点？好像还不错吧。想要用语音输入了吗？你们都不敢讲话。这样效果还可以吧？应该会比你打字用打字的快。有没有？有错嘛？所以平常讲完记得按一下停，哎，了解。我平常都是一句一句讲啊，如果你真的要用这个书就一句一句讲就好了。安呢，录音的直接把它放下去，整个记录。哦，真是聪明啊。这样要看录音的情形啊。如果能够这样，更干脆录音的时候就直接把这个打开就，就开会的时候把这个打开就好，这样也很不错哈。哦，淑妮，你厉害，你厉害，你有想到这家我没想到。不过呢，他这个目前就是第一个就是要注意什么，讲的时候一段就要停一下，一段停一下，你不要那个机关枪在一直讲啊，
因为它难免会有打错嘛，辨识错，那就要那个。第二个是，目前比较可惜的是，目前比较可惜的是不支援逗点符号。句号，安尼了解不？台语未通。老师，他英语可以用哦。English OK。这有没有奇怪啊 ？OK 怎么出来 ？OK。所以我们利用这个语音输入。你必须要怎么样？字正腔圆。字正腔圆应该还好。好，你看少打了，对不对？我就会停一下，还要修正一下嘛，对不对？再来就是打注音啦、啊。哎，注音有没有比较快的方法？不会有那个符号，这里有，这里有那个注音有没有？你按这个时候，我记得这里好像有那个符号表吧。我有点忘记了，我印象中好像有一个符号表，这半形圈形，因为我是不太需要用到它啦，因为我用不下密，所以我就打这个就马上出来，但是我记得好像有一个符号表，就是可以出来。好，那再来就是说，它对我们一般的辨识度都没有问题，但是如果你是专有名词，可能就辨识度就会比较差。好，辨识度是比较差，所以其实说你比较一般性，你也可以尝试看看。好，我们利用这个 Google 文件，你看它上面，其实我们不是要做排版嘛，我们是要打字用的，对不对？打完了你就把它复制好，就看你要贴到哪里去啊。你也可以这个，我现在在用的时候，没用完没关系，回家再继续嘛。因为这个档案你已经增加之后，它放在哪里？是放在这边，对不对？那你回家反正在云端连上，我就可以继续工作啊。这样没错吧？这样。会让各位有点不想学输入法的感觉了吗？其实我打字的速度还是比较快一点的，这样可以吗？用猜码的其实相对是比较正确的，只是说就看你啦。我们现在打字，你看一般那个选手他们 一打就是什么一两百个字，有没有？我跟你讲，那是看着打。看稿稿，看稿放在前面这样打，啊，这样打当然没有什么了不起啊，所以可以很快。可是难的是什么？难的是我不看稿的时候，我打得出来啊，就跟我们讲话一样啊。你要减少那中间那个翻译的过程嘛。可以，当然可以的话，最好你用讲的，他就认识是最好，因为我们就少学那个输入法的转换过程嘛。可是现在就是说，辨识度一般的都没有问题，所以你用这个打 OK。但是如果你专有名词之类的，可能就是你还是要稍微检查一下，这样会比较安全。那刚刚那个有同事提到，其实他除了这个辨识以外，其实还有一个图片，他也可以做辨识，图片也可以做辨识哦，就把里面的文字辨识出来。可是不可否认啊，就是都还是要稍微检查一下，好，以防万一就是有错别字啊，或是弄错了这样子。是用图片辨识才明啊？它里面有内建啊，图片里面的文字是可以做辨识的。所以这是云端页上就有的功能，好，云端页上就有功能，所以这样大家对于这个云端硬碟的这个特色有没有比较清楚一点的？所以千万不要只是把它当一个什么，把它当一个那个随身碟来用，这样就可惜了啦。这样 OK。